的第一首歌，你说只是娱乐。超爽！你们刚刚有听到那首歌里面有个打呼声吗？有吗？那时候是我们在写这首歌的时候，罗少恩我们这么吵，他睡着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把它取样下来，然后放在歌里面，所以真的超爽的。我们等一下，我们的吉他跳个音，等一下就继续往下唱。然后下一首歌是。